我叫林晶，原本是为公司当牛做马的社畜，没想到在机缘巧合下，我穿越到了资源匮乏的末世，用自己的食物打开了一条生存之路。明天早上8点半，雨季就结束了。传令下去，传讯将于雨季结束时准时发出。这是本执行官的决定，所有部门立刻按照 S3 计划的执行。S2、S6 计划作为备案，所有关于本次投票的事情列为1级保密标准。我和执行官大人为此命令负全部责任。是。向教程和蓝城发送信息后，碾碎和融化，要立刻摧毁所有通讯锚点。在此之前，屏蔽1秒都不能断。长官，屏蔽的持续时间已经突破16秒了。不够，这个时间根本不够向2个编程发送完整信息。把增强异能者异能的新材优先给屏蔽组送1份，还有置换那一组，这是这次计划能不能成功的关键。所有资源无条件向他们倾斜。是，长官。报告老板，4种面的制作方法，福福都已经完全记住了。很好，把菜谱同步给所有厨师机器人。好的，老板。就是这个味儿，总觉得还缺点什么。这才对嘛！福福，把所有餐厅所有桌子上的辣椒还有醋填满去，蒜筐里都摆好剥好的生蒜。老板放心吧，福福保证完成任务。难得食材充足，不用出去打野，店里的活也都干完了。明天雨季结束，终于不用再顶着雨摆摊了，可以好好睡个懒觉喽。全队注意，现在对时，现在是凌晨4点0分5秒6秒7秒。以钢铁之心，行必要之事。行动！天亮了，长官，所有小队已就位。等。新出的爆米花香香甜甜脆脆的，好好吃啊！爆米花，大米做的吗？玉米粒做的，里面有焦糖、黄油。末日前的电影院都是爆米花的味道，听起来好好啊！嘿，有炒花生嘞！这么一袋很适合挖菜的时候带过去吃，剥壳放嘴里也不怕脏手，闻着也太香了吧！老板怎么弄个炒花生都这么香的？龙队，别太担心了，丽娜那边有官方的异能者接应，会顺利的。我知道，这也是他自己的选择，希望一切顺利吧。行动！腐蚀！坐标！蓝城已输入。核对坐标。坐标无误，长官。蓝城。长官，屏蔽罩外有疑似3大城的信号，已被拦截。快，校成坐标，已输入。已找到该通讯锚点。找到了。发送成功。碾碎，融化。4队 B 组任务完成，申请休整。申请批准，辛苦各位了。执行下一步计划。是。长官，给教程的传讯成功发出，但蓝城搜索了2次都没有搜到通讯锚点。蓝城，我不认为蓝城也有相同的假死计划，代表蓝城可能已经跟营城一样，枪毁人亡了。雨好像停了。真的哎，都出太阳了！叮，恭喜宿主完成雨季限时任务，现在为您发放奖励。恭喜您获得大米500公斤、小米500公斤、面粉500公斤、花生油500斤、大豆油500斤。
白糖100公斤，盐100公斤，酱油100公斤，醋100公斤，蚝油100公斤。恭喜您，全自动农场管理机器人乘2，机器人休眠室扩建包乘11。恭喜您获得酱料工坊乘1，制糖工坊乘1。发财了！能让抠门系统用抠门形容的奖励，果然来不一般。一对基础级传送门城。传送门？什么东西？基础级传送门是用初级的变异植物能力合成的传送门，可以连通2个地点，让您的餐厅拥有新地区的顾客冷却时间48小时。有点意思，这是开分店了？放什么子城？离家门口2公里的路还要弄辆班车，没必要。可选择性不多吗？是，就放在这个绿点吧。什么东西？突然就出现了。老板站在门口一挥手，这么多雨棚就消失了。老板肯定是位经资深的收纳或空间异能者。那你怎么解释老板能把食物都变得没毒，还有能增强异能的食物？都别吵了，老板不是什么异能者，老板是神明。有点离谱了吧，各位？你这个想法最靠谱。果然，西北方向目前没有出现任何疑似目标，其他墙口也没有移动。长官，教程收到传讯会不会上交给3大城？如果教程没交，我们已经在一架永远都不会回头的船上了，现在只能前进，否则就会沉没。多想无益。放松一点，祭司，先去中餐厅吧，该拿今天的订单了。什么？传送门？OK， 今天晚上的打野目标又有了，甘蔗甜菜、枫树枝，再顺路找大豆、黄豆，完美。老板，领班财菜让圆圆来找老板，大订单客人衣服阁有急事找您。聪聪，所有安排按最优方案处理，解决不了先放着，一会儿给我出一份报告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是那种门的另外一端完全是另外一个地方的那种传送门。我们方不方便知道这传送门的另一端是哪里？W768S190号 Y8712341341。这施工要施工多久？共48小时。看执行官大人这反应，认识这个坐标？是的，这是另外一个编程教程的坐标。教程有多少人？现在并不清楚。去年年末视讯会议时，教程执行官汇报，城内民众5、6千人，军方近1000。了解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就是完全不同的情况了。48小时，2天时间，这就是我叫你来的原因。埃德加是第9集团情报系统出身，擅长洞察人性，利用信息差。我们在演习中交过手，此人极其危险，不按常理出牌。L 行动中那个长期蛰伏，帮助联盟获得了重要情报的人，是艾德加。没错，就是这个对3大城极尽奉承、溜须拍马的教程执行官艾德加。是说，他这些年的样子都是装的，并且很可能是有目的的。不知道，但可以肯定的是，必须先控制住他，否则以他的能力，我们防不胜防。长官，收到一封密营传讯，没有来源标志。3大城突然连发传讯，让我汇报情况，现在又出现了这封匿名信，这帮人到底搞什么？长官，这则通讯的来源蹊跷，我们上午尝试和其他包城通讯，均搜索不到通讯锚点，这不是代表其他包城。闭嘴！我不知道吗？这封传讯除了你，我还有谁看过？没有了，长官。把这封传讯的所有痕迹抹掉，接收记录、传信器全部处理干净，此事就烂在你我肚子里。长官，我们不需要准备吗？准备什么？不管发这封信的人想干什么，我们都不能心趟这趟浑水，这把火不能烧到我们身上。是。疯了，真是疯了，什么消息都敢传。甘蔗甜菜、枫树枝，购制糖工坊用好一阵了。
彩彩，帮聪聪把车上的东西送到制糖锅坊和酱料锅坊，让聪聪看着办，再把福福叫过来学新菜。好的，老板。虎背金环，完美。火候刚好。白吉馍饼外脆内松软，吃起来有嚼劲。潼关肉夹馍层层酥脆，香的掉渣，真是各有千秋啊！看来小吃的品类也可以更新一下了。什么情况？快，我们快进去看看。哇，这还是中华餐厅吗？这是什么字体？有种神秘又强大的感觉。天哪，这哪还是中华餐厅啊？都成中华餐厅街了。岂止啊，说不定以后能变成中华餐厅城。震惊就对了，这就是我大中华的文化底蕴。牌楼好看吧？很贵的，花了我3万3积分呢。昨天晚上改建设计熬到凌晨4点，撑不住了，我得去补个觉。哎呦，怎么了，爷爷？我这牙不行了，这是山楂吧？一咬酸的牙都要倒了。你吃吧。那我自己吃了。你吃吧，你们年轻人爱吃这个。我小时候也常买枫糖棒吃。枫糖棒是焦糖味的，含在嘴里一会儿就软了。从营城撤离的路上，认识的人上一秒还在跟你说话，下一秒可能就被突然冒出来的变异怪拖走。我年纪大了，还在路上受了伤，眼看着跟不上队伍，不如就死在这儿，别给活着的人拖后腿。爷爷，不要走，留我一个人，我害怕，害怕。于是我撑着最后一口气，哪怕那时候根本不知道前路在哪儿，还好我们一起撑过来了。日子好像真的就这么好起来了。白天困，晚上清醒，都睡乱套了。不行，明天早上传送门就开启了，做点新东西，早点睡吧。冰鲜柠檬蜂蜜水，2小时内对置换状态产生免疫。好香甜啊！完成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彩彩，领班彩彩来啦！从明天开始整理收集每个门面的经营情况，总结成营业日报，在每天经营结束时给我看。好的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福福，把这些放到对应的门店去吧。林老板，我是乔伊斯，子城副执行官，从营城过来的。你好，我们希望通过传送门到达教城，找到教城执行官。这些内容不用告诉我，我是过去宣传中华餐厅的，你们忙你们的就好。明白了，我们见到教城执行官时，也会为您宣传的。那我先过去了。您请。出发。长官，林老板和乔伊斯少校已通过传送门。收到，按计划执行。是。这地方看着不像有人类啊。山里，地下，怎么还有黑色的名字？1队去寻找教城隔离区，2队去找执行官办公室，3队。动手！修正一下，进去后分头行动。钢铁之心，行必要之事。蜥蜴、蛇、甲虫、仙人掌，这都怎么做菜啊？盐，这底下怕是有盐矿。今天怎么回事？右眼皮一直跳。长官，今天的口粮。自从收到那封莫名其妙的传讯，什么都不顺心。
枪声，文妮。乔伊斯，营城的副官怎么到教城来了？找到了。我知道你们的传讯是提醒教城，我非常感激。放心，我不会说出去的，真的。我埃德加贪生怕死，没什么大志向，能活到现在都因为嘴严。上校过于谦虚了，要是不亲眼所见，谁能想到对三大城百依百顺的教城执行官，暗里培养了这么多异能者？这不是形势所逼吗？执行官大人，黑田仓库刚才突然来了一伙人，把成熟麦仓和口粮仓炸了，爆炸面积超过80%，损失未统计。什么？不是你们精神病啊！带上埃德格上校回子城，命令你们的人退出去，把我们的人放了。我说了，他未必听哦。不信你看啊，江明，退出去，把他们的人放了。擦！江明，你什么时候这么听话了？你干什么呢？他们把我们粮仓烧了呀！子城副执行官，抱歉，刚才事发突然，伤了你的人，我们想跟着去中华餐厅看看。读取记忆，你窥探了我们的计划。江明，你道啥歉呢？他们这一路上砰砰开枪，还不知道我们死了多少人呢。空包弹都是麻醉效果，我们还不至于对人类自己的军人下手。你们需要教程做窗口，我们的异能甚至可以在关键时刻帮你们隐藏传送门。听上去是很诱人的筹码，但你能代表教程？不能，但埃德加也不会拒绝。有人问过我的意见了吗？我们已经没有退路了，埃德加。子城有能供应正常食物的餐厅，而且这些食物可以去毒。这么重要的事情怎么不早说？如果不切断教程的后路，上校知道了子城的底牌，是会顺从，还是以此做威胁，跟子城周旋？我肯定是加入你们啊！真的？真的，我肯定不会对少校撒谎的。哦，刚才在这间屋子里，上校至少对我撒了2次谎。老板，不需要匆匆挖盐矿吗？教程人挖盐矿放入兑换箱，餐厅有了盐，教程人有了钱，教程人再把钱花到中餐厅，就形成了完美闭环。丁，您的经营主体面积、经营地点数量、经营客人数量、经营影响范围均已达标，恭喜您跳级升级为特色美食餐厅广场。跳级升级。丁，请领取经营主体升级奖励。丁，请领取经营主体跳级奖励。丁，用时11天完成了经营主体升级，请领取快速升级礼包。发财喽！让我看看都有什么奖励。餐厅主体主题装修提升套装，什么东西？试试就知道了。倒是和机器人店员很搭。这个有意思，彩彩长头发了。果然还是用这个风格吧。聪聪，你回店里吧。让彩彩把菜单里的照片都上传到 LED 宣传屏里。好的，老板。上次恰逢店里人手不够，复制了一个全自动服务机器人出来。现在嘛，丁，恭喜您获得了一对基础传送门。传送门怎么不算系统物品呢？虽然没有位置有客人来源了，但是有食物来源。这个位置可是海边，牡蛎、扇贝、海虾、梭子蟹、海参、鲍鱼、鱿鱼，岂不是想怎么吃就怎么吃？都安排好了，该去打野了。虽然教程的变异生物能作为食材的不多，但在墓镜里可看到不少紫红色和红色的名字呢。林老板，那位就是中华餐厅的老板。我去，这是传送门，什么时候立在这里的？可兑换物品，晶体、金属等物，可食用变异植物，非可食用变异动物，手工艺品，盐矿、盐壳、盐，可兑换时间，明天。这里是子城，真的不是异世界吗？这就是中餐厅，这也太不真实了。什么味道？好香啊！乔伊斯少校，您可以为我们介绍一下中餐厅吗？当然，
左手边是中华餐厅的主店和4个门面，门口是长椅区，右边是自动贩售的食物摊位，中间的广场可供客人休息，内有自动购水机。乔伊斯少校，教城的民众也能像这里的人一样吗？京城的人以后也会是这样吗？当然，中餐厅会向所有客人敞开。中餐厅真是个神奇的地方。当然，只要不违反餐厅须征，中华餐厅会向所有客人敞开。各位客人，我是这里的领班彩彩，请问有什么需求？我们要去2楼包间，刚才应该有守城官来预定过。好的，各位请前往2楼。这位是子城的执行官伊夫格上校。这位是子城异能者部门部长莫里少尉。这位是教城的执行官艾德加。这位是教城的监察总长江明，也是教城杀蛇帮的首领。旁边那位是杀蛇帮副首领，也是江明的妹妹江阳。监察总长，为什么是帮派的人？这个问题其实是伊沃格上校想问的吧？上天注定教城的异能者要从帮派里出，我允许了帮派中异能者的产生，但无法控制它的发展，于是就是你所看到的这样。上校这话有失偏颇，沙协帮参与觉醒的人更多，因此死亡的人数也更多，付出的代价远比官方要大，不是吗？您的菜上齐了，请享用。教城的异能者，我是指没有上报的异能者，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产生？这重要吗？现在你我可都是要被驱逐的。5年前。5年前，艾德格少这么早就开始未雨绸缪，是发生了什么事吗？说什么呢？听不懂。上校，我们都已经坦诚相见了，还有什么不能说的？知道了，未必是好事。罢了，不讲这些了，动快吧。太好吃了！敞开了吃。收到。哇，这就是完全没有捕猎过的野区吗？好杀好杀，爽爽爽！沙漠的食材还是太少了。必退精醋好像还挺远的，不过巧了，我的车油箱是无限的。冲！必退精醋，虽远必诛。上次缴获的变异花生离升级成功就差临门一脚，官方情报上只标注了 F 到 A 级。A 级生物再进化会变成什么东西？咦，这进化的过程也太恶心了。好长的名字。丁，你已触发关键隐藏任务，获取神秘食材2。该我上场表演了。他这是要和我抢碧翠精粹，想得美！碧翠精粹到手了，下一个就是你。不要做无谓的挣扎了。还好带了洞悉目镜，不过这风不像是自然形成的，明显就是冲我来的。难道这只变异怪升级出了异能？子城失去所有通讯已过了48小时，3大城的支援队依旧没有出现，这已经说明了3大城的态度。就算是担心3大城发现中餐厅，以伊乌格上校您的一贯作风，也不该如此激进。这是营城执行官温林上校让乔伊斯少校以命相护的密信。我们怀疑3大城的中心军书城出了问题。教城作为现存唯一的边城，能否打探3大城的现状，将我们的力量渗透进3大城？伊乌格，3大城的实力不是我们这些半路出家的异能者队伍能比的。这是碧翠金粉烤土豆，可以提升觉醒概率和异能值，只要成币够，觉醒概率可以达到100%，异能值可以增加1000。这种烤土豆的出现，可以极快的弥补异能差距。很吃惊对吧？近2天此城周边的变异动植物活性明显降低，从时间上正是这种碧翠金粉食物出现的时候。是说林老板能消灭让变异生物增强能力的源头？所以
渗透进3大城并非不可。不对，不对！现在这个情况，渗透进3大城没有用。5年前的灾变进化后，出现了超出 A 级的变异生物，军书城将之划定为 S 级，并且这并不是变异生物等级的上限。但人类并没有因为这次进化而提高，也就是说，变异生物接下来不只有1轮进化，但人类异变者的上限已经被彻底锁住了。教新主人和新主人，难道是在说人类和变异生物？这我不清楚，但我很肯进化前七翁城的保育基地没有新生儿成功降生。别都这种表情啊！有了中餐厅，至少我们不用再吃铁黑饼了，不是？至少教城和子城的人能快乐地过完余生。无论怎么挣扎，必将在未来终结。什么追平异能差距，什么渗透进3大城，然后呢？让幸存的人类全民皆兵，像蝼蚁一样悲惨的、痛苦的、绝望的迎来最后的结局。艾德加上校，我是一名军人，决定我生死的只能是手里的刀和刃。我们原本的计划确实应该从长计议，但现在摆在我们面前的还有一个问题：中华餐厅东侧那个新的传送门。等等，你们不知道新传送门的另一边通向哪儿？首领，上校，有紧急情况，教城巡逻队员传来急报，安全区外有大规模变异生物入侵。城外出现了异常，我们原本猜测是沙尘旋风，您和执行官都不在，我们就按照惯例应对，但没多久就感觉到了不对。玲姐本来在看远方的情况，但她看着看着忽然开始吐血，不久后就出现了变异兽潮，远处似乎还有一个巨大的生物。我来的时候，防御队已经跟变异怪打起来了，城内的墙壁都在震，文尼上尉带着人去安抚民众了。兽潮大概在什么等级？什么等级的都有，甚至有 B 级和 C 级。沈哥说他控制不了这些变异怪，他们似乎被别的东西控制了。被别的东西控制了，这是高等级变异生物的能力。至少 A 级的变异怪做不到。现在怎么样了？还昏迷着，守城官把玲姐送回城里了，路上一直在吐血。以前侦查 A 级变异生物毫无问题，他会吐血，只能证明他看到了比 A 级生物更强大的东西。S 级。江明，我们马上回城。江阳，集合所有带过来的杀蛇帮成员，迅速在传送门口集合。艾德们，如果真的是 S 级，以我们现有的实力，不可能对付得了。速速向3大城求援，但信中不要提到 S 级，只说非常规受潮。我不用你教我怎么汇报，让你的人把锁给我打开。金司令，带着镜像去教城。走到这个关头了，你还不信任我？还要让人去盯着？府城防备至今，3大城的行动队依旧没有到。如果这次灾变的危险真的远超上一次，那前哨的危险只会更高。我们得做好3大城已经彻底无力支援的准备。莫里少尉，此城内留2队异变者，其余可出战的异变者军人全力支援教城。是。吩咐基斯和杰西在传送门口设哨，如果教城有城破迹象，立刻对接教城官方，帮助教城民众撤离。教城如果真的出现了 S 级变异生物，难保下一个不会是子城。我不想见到第2个城破的蓝城。荣誉不属于个人，属于人类集体。我替教城子民感谢伊夫格上校。所有人立即停下手中工作，迅速按秩序通过隔离门，换下隔离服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刚刚不是有爆炸声吗？快走吧，我可不想死。所有人即刻回到自己的屋内，整理好个人物品。警戒解除前不可随意行走。所有人即刻回到。长官，今天的口粮还能正常发吗？等待通知。长官，水晶浅层所在的外墙位置被攻破了。江明，你们还有多少人能调过去？江阳，紧急情况，可以抽调。长官，其他在攻击墙体的变异生物都朝着水井破损墙体方向汇聚过去了。最多能调出来1个小分队，我已经让他们立刻去支援了。维尼，通知集聚体的守城官们，随时做好带民众撤离准备。报告，变异生物毁掉了一台无人机。在以前与变异生物的交锋中，从来没有出现过这种状况。这只 S 级变异生物可能比想象中还要敏锐、聪明。让这个无人机藏进上方变异生物的羽毛里，快！
来个攻击异能，我的石化撑不了多久。重力压制蜂群，引爆配合。小心东北方向有变异仙人掌靠近，壁垒配合雷电。不行，太消耗能量了。再这么下去，先被耗死的一定是人类。所有分队注意，要不惜一切代价将超 A 级变异生物首领拦在教程隔离区外。食用增益食物，按进攻队形展开。铺好隔离面罩，不要吸入气体，不要长时间注视这只变异生物。毒血鬼，老罗，你不能出事啊！这只变异生物极强，窥探会被反噬。怎么办，队长？要这个时候撤退吗？不，林老板好像在追击这只 S 级变异生物。超 S 变异生物身后有林老板在追击，配合林老板。好的，明白。所有人注意，主力切换到控制技能队员，力求减慢他的速度。变异生物后方有我们的无敌增援。长官，您要民众现在撤离吗？这是什么？太诡异了！这 S 级生物是在进攻，也是在窜逃。这似乎是中华餐厅那位林老板的车。江阳，试着让所有人把变异生物首领往东北1点钟方向逼。长官，是否需要现在撤离？先等等，情况好像有变。完全没用啊！快一点，得再快一点。是我的错觉吗？怎么好像速度变慢了？束缚异能，给我上！不要让他靠近城墙。再尽力拖延2分钟，我们能行的。那是……切，这还拿不下你？轻轻松松。这就没了？这还是人类的力量吗？部长，2队队长遇袭，3队遇袭。莫里少尉，变异生物巢没有退去，攻击目标似乎变了你方异变者，我方队伍正全力支援。1队支援2队，4队5队支援2队3队，6队跟我支援暗星，教程队伍正在前来支援。变异生物的目标是 B 金粉烤土豆。丁，你已收集了神秘食材2，完成了关键隐藏任务，奖励5次抽奖机会，奖励3次精选卡池抽奖机会。丁，您获得隐藏成就，收集 HS 级各级食物1种，获得了食材授集家称号。称号？上次抽奖得到的帽子好像可以显示称号来着。找到了。什么情况？林老板，我抓好了。送上门的食材，岂有不收的道语？吃过中华餐厅食物的人很多，但亲眼见证林老板神力的人只有我一个。这是我来到这个细世界以来最酣畅淋漓的一次收菜了。您好，食材收集家林老板，这是称号帽子发力了。你好，茉莉。新手农场主林老板，您知道我的名字？谢谢啊，给我带来了这么多食材。哪里，是食物疗愈者林老板帮了我们，是我该说谢谢，这算是谢礼。感谢你给我送了这么多货。不用谢我，食物疗愈者林老板，我们还得感谢您呢。一码归一码，要是想感谢我，就多带点客人来餐厅里就餐吧，给我增加点收益。传送门前就有物品对币箱，麻烦你跟其他客人们说一声，这些变异生物都可以直接放在那里面换成币。后面不就一个车库吗？怎么变成2道门了？嚯，
很有仓储那味儿嘛。哇，我的车也是住上豪华单间了。搞定，卸货。这些虫子还没想好做什么，先把这个碧翠原晶处理了吧。看起来和碧翠晶石差不多，应该也可以研磨。不过这样一来的话，香料研磨机就有点不够用了，店里本身需要的香料就没法磨了，能用钱解决的问题都不是问题。再买几个吧，还是中华古典烟火人间的装修风格和中餐厅更适配啊。这是3层，刚才回来的时候都没注意，餐厅什么时候有3层了？一层一层来，先去2楼看看。电梯已到达2楼。食物离域者老板，请问有什么指示？没事儿，忙你的去吧。这称号帽子还怪好玩的。这是给我住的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这和刚来这里时睡的帐篷比，简直是天堂了。我以前过的都是什么苦日子？我的天啊！餐厅等级跳级升级，我的房间也跳级升级了。先休息一下，把奖抽了吧。先把普通抽奖抽了。叮，恭喜您获得新春鞭炮摆件1对，广场烟1对，地下室空间30几米，全地形越野3轮车升级包，载具潜水功能升级包。摆件、音响和地下室都不是很紧缺的东西，这才是好东西嘛！很快就要去蓝城打野了，本来打算买套潜水服呢，这下省事了，升级升级！轮到精选曲5连抽了，这次我势必会拿回属于我的一切。恭喜您获得全自动服务机器人乘2，夜检萤火厨师器人照明灯乘1，装备升级台。精选池里的机器人比例也太高了吧！这还抽出来了个照明灯，这真的是精选池吗？算了算了，去看看这个装备升级台是怎么个事儿。我去，这不是我想要的装备升级吗？叮，检测到您已开启装备升级相关功能，非食材的可升级材料将会为您保留。不是，怎么滑不到底啊？而且这里面的材料都是非可食用的，之前白光碰到的变异生物都会自动被分解成食材，非可食食的就不会被保留。抠门系统，你到底吞了我多少东西啊？叮，全地形越野潜水4轮车已升级完毕。180公里 PH， 下次再追 S 级变异怪就不用像今天这么费劲了。把静止立场投射器也升级一下，晚上去打野爽一下。能升级的好像只有这个增加瞄准功能，升一下。重量倒是没什么变化。这么清晰，怎么能再近一点呢？牛啊，居然是跟随我的想法控制的。今天晚上就去找找其他升级材料。老板，检测到16887零售合璧1344420值合璧是否要升级农场？我这是变成富豪农场主了。走，挥霍！加2个鸡舍产蛋。牛羊买满，制糖工坊升级，制盐工坊买，酱料工坊也给我升级，豆制品工坊也买，都给我买，升升升！
爽爽爽！领班，把这7天内的营业情况跟厨师长对接一下，把每种食材的消耗列成表格，同步给聪聪。好的，请稍等，计算中。聪聪，按照这份清单上的比例种植水采水果，包括树苗种植地。报告老板，计算完毕，传送完毕。好的，老板。工作量似乎有点大。尊贵的老板，您好，我是全自动农场管理机器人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就叫你明明吧。聪聪，你晋升为农场经理，明明配合你完成农场的所有工作。谢谢老板。以后每7日，结合营业日报、农场日报，调整备菜、种植及养殖情况，由厨师长、领端和农场经理共同提案，我过目批准后方可实施。好的，老板。收到。都各自去忙吧。夫妇，结束录制，每样备5份。好的，老板。报告老板，有大订单客人想要见您。伊夫格来了。不只是伊夫格人，还有一位新的想下大订单的客人，他们正在前面唇枪舌战的聊天呢。子城的异能者真是骁勇善战，是平时经常练习给变异中物收尸吗？不敢当，教程的异能者们也很果断，尤其是控制方向的异能者，怎么就把子城的治方看成异变重物了呢？不就是子城异能者多拿了点变异生物的尸体，杀蛇帮不小心弄晕了几个子城的异能者吗？还要念叨多久？几位找我？林老板您好，我是教程执行官埃德加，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。你好。林老板，我们日后可能要大批量的购买，这里是订单。初次见面，我给您备了一份小礼物，日后恐怕多有叨扰不周之处，还请您指正。如果需要教程做什么，我方一定会全力配合。真是闲着你了，故意显得我很不会做人是吧？埃德加长官客气了，心意我领了。餐厅正常经营，钱货两赍，我收下您的东西反而不好。哼，久闻林老板能力超凡，且为人高尚，今日一见，果然不凡。您和餐厅的出现，对教程来说无异于天降甘霖。挺会说啊，你还久闻？上校还记得你今天才知道中华餐厅的存在吗？长官谬赞，我是个商人，在商言商，在店内谈生意就好，店内明码标价，说不上高尚不高尚。明白，明白。那您看这个清单，艾德刚上哨可以先去取清单上的水。您的订单需要制作时间，预计1个小时。以后教程每天的订单跟子城一样，下午2点前送达。临时加单要现做的菜品，过了晚上7点半，双倍收费。长官，那我们先拿回去了。我还有问题想请教林老板。我也有问题想请教林老板。林老板，传送门旁边围起来施工的是另一个传送门吗？方便告诉我通向哪里吗？ S65149-YM1431290Z。蓝城。好的，谢谢林老板。尊敬的林老板，我也只问一个问题：贵餐厅的碧脆精粉烤土豆有可能大量供应吗？你有钱？这位上校，我在问林老板。短时间内都会维持限量供应，不过之后可能会推出新品种的食品。明白。那如果一直限量，有没有可能只供应给官方？艾德格上校不会是想靠这点积蓄垄断必特精粉烤土豆吧？这位上校，我在问林老板。限量菜品都是先到先得，说是限量，其实买的人不算多。伊乌格长官每天下午取订单的时候，都会买走当天剩下的所有碧脆精粉烤土豆。艾德加长官要是有意，2位自己商量着来就好。好的，那我们就不耽误您时间了，麻烦了。这样吧，伊夫格，我也不占你便宜，子城和教程一边一半，怎么样？林老板没说全供应给官方，而且我不认为官方垄断是好事，没法完全保证民众安全，就别剥夺他们自己保护自己的权利。你觉得拥有异能就会变得安全？上校，你是不是还没放弃渗透3大城的想法？是又怎么样？那如果我把不追究你烧教程粮仓的人情压在这上面，你能放弃这个想法吗？埃德格上校，我知道你还有事没说，我以为下午的事过后，我们该坦诚一点了。当然，我可以直接带你去看真相。去哪？
教程，我自己去。上校要是不放心，当然可以带人一起去。不过给你句忠告，带意志绝对坚定的人。外壳是咸，虫肉带着甜和奶香，口感很顺滑，好神奇的味道，居然还挺好吃。味道有点像蟹肉，再试试酥炸琥珀甲壳虫，有点像是炸虾干，还有股淡淡的松木清香，还不错嘛。这几种虫子做的都挺成功，再把今天在教程想到的新菜品做一下，这些东西够新鲜一段时间了。想想都录下来了吗？从热水下面抖散到吸一大口鸡丝凉面品尝，全都记住了。品尝就不用记了，删掉，到把面条拌开结束。好的，老板。在教程挖盐矿的时候，我就想念鸡丝凉面了。炎热的气候，还是吃点凉凉的舒服啊。去看看 B 类原精磨的怎么样了吧？在餐厅里，我的确瞒下了一部分秘密。灾变进化排斥人类，人类从淬气中获得异能，怎么能没有代价呢？异能者不断使用异能，淬气的毒素就会不断地超过在体内的灵机后，会丧失作为人类的思想、理智、情感及记忆。中书城的研究员将其称之为迷失者。迷失者已经不再属于人类了，因为人类的异能上限被卡住了，但迷失者没有，迷失者也在参与进化。这个装置上有教程异能者的预警，会在察觉到危险的时候释放令人清醒的能力。各位进去后千万不要摘下来。开门。他叫卡珊德拉，曾是教程守城官2组大组长，少尉军衔，于灾变5年10月份觉醒，异能力为凝玉，是安抚精神的能力。虽然不是战斗方向的异能，但使用频次太高了。卡珊德拉不是教程第一个异能者，但却是第一个迷失者。卡珊德拉在完成任务返程时开始发生异状，我得知消息后立刻带人赶过去，可还是晚了一步。卡珊德拉，那时的教程根本无法杀死超过人类用值的迷失者，我们只能用尽办法将他引至此处关押。在那之后，教程的异能者一旦有淬色从眼睛中向外蔓延的迹象，即其自尽。若无法完成自尽，在场的人会帮助其结束生命。所以，卡珊德拉是教程唯一一个迷失者。安全时间缩短了，以前在装置的阻隔下，至少20分钟内不会有异动。既然你们已经见过了，我们就上去聊吧。这里虽然算是在我们的掌控之下，但并不完全安全。卡珊德拉少尉是因为体内的毒素累积超过了人类能承受的云潮，才变成现在这个模样。那吃下中餐厅的食物，是不是？3大城的实验结论是，变迷失者这个结果不可逆，就算是刚变成迷失者的异能者打了解毒针剂也没有用。我也希望中餐厅的食物能有用，已经交代给看守组用烤红薯尝试了，但我对此持悲观态度。成为迷失者不可逆，成为异能者同样不可逆。这看上去像是进化了，但更像是种下了一颗寄生种子，让人类意识有了被控制的可能。或许成为异能者时，另外一种意识就扎根在了人类的身体里。还是甜豆花好吃啊！也不知道这个世界的人会不会有咸甜豆花之争。2位长官有什么事吗？林老板，碧翠原精烤土豆什么时候可以开始售卖？哦，这个啊，明天。碧翠原精粉还在磨。感谢您，非常感谢您。这不白送的，得花钱买。不，我们没有白拿的意思。林老板，你整诱我们所有人。你带人去一趟教程，把大屏幕上的内容抄下来给埃德加。什么情况？这些人突然就是什么感谢啊、拯救啊的一通鞠躬，然后突然又全都走了，莫名其妙。
出发。地级变异怪，我已经好久没在紫城周边见过这么高级的怪了。蜂群，毒针材料这不就有了吗？冲冲冲！搞定。下一个是蛛丝，让我找找。这么远，不管了，远就远。新升级的车，速度又不慢，冲就完了。这好像是营城。好家伙，这蜘蛛巢穴是把附近的变异生物都当成养分了，这可便宜了我了。这对我来说简直是挂满了礼物的圣诞树啊！开工！我说这 S 级的变异蛛网怎么不跑？原来是跑不了，这是和树融合了。估计这蛛网也没想到有一天会被一辆越野4轮车冲进巢穴来，还是发展的不够全面。把自己融合在地上干什么？把自己后路堵死了吧？那我可就趁怪之危了啊！这变异蛛王进化的时候还是太轻敌了。很好，除了材料以外，还有一块碧翠原晶呢。也不枉我今天晚上开了这么远的路。第一次获得碧翠原晶的时候，任务进度猛涨了一大点。这次就没怎么涨了，整片区域清理完，也没有见到人类尸体。这也不代表人类没有成为变异蜘蛛的养分，可能已经消化完了。算了，不能细想。黑色的字，黑色的是什么东西？西西弗斯，这是名字还是物种名？倒是很像伊芙格之前反复往物品对比箱里投的铁黑麦。这次升级的阵仗还挺大。今天就到这儿吧。这一天过得也太充实了。这东西说明是什么来着？为您的睡眠保驾护航，可以安神。需要什么安神的灯啊？任谁从早忙活到凌晨，又打野又做菜又整理又管理经营，入睡速度都会很快的。恭喜宿主，昨晚居然一夜无梦，差点忘了我还在异世界呢。这东西好像也不是完全没用，至少能让人睡个好觉。总觉得昨天有什么东西忘看了。丁，你已完成隐藏任务，用食物挽救800名垂死末日人类的性命，奖励你一次抽奖机会。居然抽到了好东西！上次在沙发上正襟危坐，一边祈祷一边抽出来的，怎么就是新春鞭炮挂件呢？枣木，还有苹果木，这不得做个大菜？好香啊，就是这个味道。这块酥皮蘸白糖吃，别提有多好吃了。瑞瑞看好了，片下来的烤鸭要片片带皮，太完美了。录下来了。报告老板，已全部记录。OK， 开店。新品新品，我要买新品！各位客人，你们好，请按排队顺序找我点单哦。我是第一个，我要半只果木烤鸭，我要一整只。真的，守城官大人没有骗我们，这里真的是人间吗？不，这里才更像是人间吧。请大家不要聚集在传送门通道路口，已经到达的人也减少停留时间，以便正常通行。好的。你们是从教城来的？别紧张，在中华餐厅里安全着呢，变异生物根本进不来。好像是教城人，还挺害羞的。你刚来的时候也这样。那边有烤土豆和烤红薯，量大实惠管饱。别害怕，我也是前不久刚从营城来的，慢慢会适应的。他们还没适应餐厅呢，别吓着他们。你们快被毒素侵蚀了，
吃这个会好一点。监察使大人，为什么要帮我们？我不是什么监察使，多一个能站起来的人，就多一分人类存续的火种。希望永存，火种不灭，这是我们赤旗会的宗旨。已经有教城人来买东西了，看来教城官方应该已经引导人们去开采盐矿了。今天客人增长确实不少，营业额应该又创新高了。碧翠园金粉烤土豆也卖出去了好几个，能升级了。看来有人往兑换箱里放铜矿石了。蒸菜有了潜水功能，静置立场投射器，补网增加了面积，瞄转镜升级了无线补网功能，增加了钩绳系统，战力得到了很大的提升。蓝城的传送门明天开启，这次如果再对上 S 级变异生物，应该不至于太费劲。铜矿有了，盐矿应该也有了，看看制盐工坊有没有开始运作。工作队列的安排不用操心，就是等铜矿、盐矿这些东西多了以后，怕是仓库不够放。农场里生产出来的盐、糖等物品，除了直接供应后厨的份额，都需要在农场仓库存放。加上这个主仓库，就有5个农场仓库了，这下应该够用一段时间了。直合币和售合币还有很多，看今天的烤鸭受欢迎程度，提前鉴赏很有必要。300只肉鸭鸭仔，100只蛋鸭鸭仔，加上原来的，刚好1个满级鸭舍供应鸭蛋，2个满级鸭舍供应肉鸭、鸡蛋、鸭蛋。有了，地下室可以利用起来了。队长，小段、小许他们会喜欢虫子吗？会不会吃不惯？不知道，但他们都没见过。总要让他们都看看。墓地以后都不再限制祭拜时间了，怎么今天人还这么多？你不是也来了吗？谁不想早点见见亲人朋友啊？爸爸妈妈，城外有了一家中华餐厅，我暂时不用去见你们了。姐姐，你在的话，这些你一定喜欢吃，我带过来给你尝尝。段白不太能吃辣，每次吃都会流鼻涕流眼泪，但越流越爱吃。我带了香辣牛蛙，你们让着点他。对不起啊，当时觉醒风险太大了，可我没办法。深夜我时常会想，为什么死的不是我呢？经理，3大城不会再派人来紫城了，但以后能常来看你们了，也算是件好事，对吗？一组配合江阳，在束缚解开的第一时间，用定身、束缚等异能控制住他。2组找准时机，立刻开始行动，一定要确保把这2个烤土豆塞进他的嘴里。3组，如果有异变部分产生松动迹象，即刻行动，开始剥离。4组，及时催眠后剥离记忆。情况不对。越狱了，卡珊德拉越狱了。首领，他抢走了烤土豆。别动，先观察。奏效。看我的记忆。他精神状态太不稳定，脑内意识如游丝。林老板，这是紫城的信号弹，可以在水下使用。遇到需要我们的情况，请随时拉开。行，谢谢。丁，基础级传送门建设完毕，需要宿主通过已激活。蓝城这个情况，还会有人类幸存吗？找清剿蓝城内的变异生物，寻找幸存者。清蒸螃蟹，凉拌海蜇，开工！变异大鱿鱼，别跑啊！还想跑？当我这么多材料白花的？不对。果然有 S 级变异怪。
居然不跑吗？那我就笑纳了。原来是上岸借助触手固定，猛蹬往相反方向游啊！从某方面来说，这大乌贼也挺聪明的。潜水模式启动，跟陆地上完全不一样，像在太空开飞船。不止前后左右，还有上下。追！凉拌海蜇材料收，这个应该能烟熏或盐烤，收下。收！这些深海变异生物不好看，但不代表不好吃，照单全收。该展示升级后的投射器了。断臂求生也行，除手我就先笑纳了。挺聪明啊，知道白光消灭不了没生命的障碍物。刚才那东西有白色文字。第一，触发临时任务，把奇怪的逃生艇带上地面。任务奖励：载具自动挖掘功能升级包。挖掘功能升级包，接！这任务我接了。先拴上它再追。搞定，开追！嚯，这逃生舱材质够硬的啊！看上去就是装备升级材料。收获相当圆满。回餐厅看看我今天的海鲜战利品。什么情况？不清楚。我们赶到时看见的就是这东西，应该是林老板发的信号弹。这个舱体80%是林老板从海里捞出来的。不知道在海里泡了多久，舱门的锁定依旧很销路。看形制和残存的 logo， 这应该是哈克斯家族生产的城邦制式潜水舱。解锁一般有3种方式：主控端远程解锁、生物特征识别，还有城防 ID 卡认证。这个舱幕的生物特征识别仪器已经被损坏了，可能只剩下最后一种方式——城防 ID 卡。它这是不是快没电了？没电后舱门会自动开启吗？不好说。哈瑞斯家族的潜水舱理论上来说可以在水下支撑10年。金司令，你带人回紫城，向执行官大人汇报此事，让长官定夺。我不记得蓝城的基普林执行官给过我这种权限啊。执行官大人，死者应该是异能者，少校军衔，舱内暂无危险。6月1日，安全区内变异生物出现明显增强迹象，雨季异常较临，离上一次雨季只过了3天。城内口粮和饮用水暂时充足，但通讯断绝，无法向3大城求援。6月4日，海面出现异常，已有台风。6月6日，雨季未停，城外变异生物大规模异动。今日守城官死亡人数12人，受伤人数28人，3人意外在作战过程中觉醒。安托瓦尔特觉醒了异能先知。从安托瓦莱特少校的先知中得到了一条重要消息：
环路海中有超 A 级别变异生物正在靠近。少校看到了蓝城毁于这只超 A 级变异生物。安托瓦莱特少校已陷入昏迷，我正着手准备安排撤离计划。6月11日，安托瓦特少校先知原来并非看到确切的未来，而是看到未来的各种可能性。安托瓦利特少校看到了东南方向似乎有转机到来。灾变10年，6月11日上午9点39，蓝城执行官基普林上校将于10点启用逃生舱，让安托瓦尼尔少校寻求人类现实。危机当前，我只能做此安排。荣誉不属于个人。不望蓝城的牺牲能有意义，其他编程不要步蓝城的后尘。也希望此本执行官守城日志能有重见天日的意义。至此，日志上的笔记变了，书写者变成了安托瓦莱特少校。我进食异能石面逃生舱第1天，我操控逃生舱向海底深潜，陆地上传来了震动声。抱歉动用异能时极面流血。第2次苏醒后，我的异能似乎有所增长。我看到了营城强迫的画面，我看到了大陆东南方向好像出现了什么东西，不是变异生物，但能量可观。第4次苏醒后，我看到了子城的女孩吃掉了一个模糊的东西。子城外的那股温和的金色力量在壮大，舱体被猛烈撞击，我的肋骨！一定要在10月前到达3大城，否则人类会迎来相当惨痛的代价。我不知道那是什么，但10月前还有阻止的可能。人类一定要走向未来。这份日志必须要让教程也知道。丁，您已完成临时任务，奇怪的逃生艇，获得载具自动挖掘功能升级包，是否现在升级？是。海底和地底都挡不住我了，这波相当圆满。得好好归落一下今天的战利品了。福福，打开录制，有了16箱海鲜，能做的菜太多了。下一道。葱烧海参完成。搞定，该上大乌贼了。先弄点大王乌贼小丸子尝尝。把大王乌贼丁、葱花、面粉、食用油等设置好自动填充，就可以等美味出锅了。太好吃了！开麦！做烧烤应该也很香。最嫩的触手开花刀焯水，爆炒也很好吃。本体肉较韧，还能做到鲜美的汤。说干就干。老板，刚才2位大订单客人都来了，去2楼包间开会了。领班才认真的把他们迎接进店，送上了2楼。做得好。那领班才去忙啦。等一下。老板，你有什么吩咐？你去交给2楼的大订单客人。收到。看在2位送了不少营业额的份上，做个顺水人情吧。好在实际发生的是另外一种情况，林老板把逃生舱带上了地面，这本日志才得以重见天日。我们打开舱门检查过安托瓦少校的尸体，6根肋骨断裂，死于1个月前。蓝城的 S 级变异生物，确定已经被解决了吗？应该是。莫里说林老板从传送门离开后，海里就没动静了。客人您好，这是老板让我交给您的。各位好像还没有点菜哦，我们马上就点。不是催促哦，领班提示各位，本店刚刚新上了新品。有清蒸石斑鱼、葱烧海参、红焖大虾、大王乌贼小丸子、大王乌贼厨熟烧烤串。
爆找大王乌贼花和大王乌贼三门汤哦。不能光他吃我们，我们不能吃他吧？点，都点。说正事，贵方有什么重要情报？卡三德拉少尉吃了碧腿原精粉烤土豆后，恢复了人类样貌和意识。我用了共异，看到了他作为迷失者时的记忆。异化意识寄生在他脑中，能看到他人类的记忆。当他恢复后，我又看到了那东西的记忆。卡山德拉相当于当了个双面间谍。我总结为3点：第一，这股异化意识和西北方向的特亚斯洋洲有着紧密联系，所有超大级变异生物迷失者身上的意识都和那个地点有联系。第二，那个地点存在的某个东西，在10年前就落在了奥比塔星上，就像酵母慢慢发酵侵蚀这颗星球。5年前第一次进化，现在第2次进化，都是因为他要醒了。醒了？对，等他10月彻底醒过来，这颗星球上一切生物都会沦为他的养料。最后一点，3大城中存在大量迷失者，比卡山德拉更强。他们在大城和特亚斯增州之间往返，正在加快酵母怪的苏醒。离10月还有2个月，奥比塔星的长夜已进入倒计时。我们必须有所行动了。外壳酥脆，里面软嫩，这里面的乌贼丁也太香了吧！烧烤店上新，烤鱿鱼、烤大虾、烤生蚝、扇贝蛤蜊啦！别挤我，别挤我！排队！一份烤蛤蜊。尊敬的客人，今天餐厅出了新品哦，给您介绍一下。行，给我来一份。他们吃的是什么？好香，我也要点。好的，客人。海鲜大餐，这才刚刚开始呢。这是老板让人送来的。等等，这个名字怎么这么眼熟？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西西弗斯，我想起来了，联盟第2集团军的少将。谁不知道他的危机处罚令？在变第2年，他就因特大危机被处死了。铁黑脉上显示的名字是西西弗斯，这句话指的是一部分铁黑脉，还是所有铁黑脉上都是？不知道。老板现在应该还在忙，等下午拿订单的时候再仔细问。这位叫西西弗斯的少将，在故事里扮演的是兔子的角色，还是小树，或是大树？如果铁黑脉真的是人，其实也有说不通的地方。至少我们认知里的人肯定不长铁黑脉那样。如果我们也有一眼看到本源的能力，看向豆腐孬时看到的应该是黄豆。铁黑脉也同理，经过处理和某种手段，呈现在我们面前的样子，跟西西弗斯完全无法联系在一起。有道理。处理的过程就是我们缺少的关键信息。一切计划前提有2个：一，足够的钱买烤土豆；二，更强的异变者，保证不会一到3大城就被摁在地上打。另外，今天聊的所有内容必须对民众保密。是啊，如果行动失败，至少人们能在无知中充满希望；如果行动成功，人们会在无察觉中走向更美好的未来。这没什么不好的。子承人可真热情啊！我本来只想看看主店里有什么，结果被拉着听他们讲了半天中华餐厅的发展。他们说中华餐厅出现前，他们也很迷茫。中华餐厅不是子承建的吗？什么叫刚出现的时候？不是，子承人说中华餐厅在子承出现也就不到1个月，和他们官方没关系，是神使来到人间建的。神使就是林老板。神使啊！1个月，那真的是神才能做到的事了。不要说神，你不知道吗？神来到人间不能直呼其名。那位神使很低调，只让人叫他林老板。都是因为林老板，我们才都得救了。是啊，真是如此。
有了海鲜就能建海鲜类制品工坊了，牛筋丸、鱼丸、蟹棒就都有了。还有饲料加工站、啤酒酿造站、果汁工坊、酱料工坊、豆制品工坊，全部升满级。叮，您获得隐藏成就，获得了资深农场主称号，奖励一次精选卡池抽奖机会。正好人太多，服务机器人不够用了，给我服务机人，给我服务机人，给我服务机器人！恭喜您获得全自动服务机器人成一。许愿这么灵，系统放水了。这么快就又有现实任务了，跟雨季现实任务量似，但要求高多了。特定食物要求防视觉波、感知扭曲、精神污染，物潮可能比雨季更棘手。必退金塑的库存根本不够完成挑战任务，本来想晚上休息的，别闲着了，出门找必退金塑去吧。一会儿伊沃格来取订单的时候，顺便问问物潮的事情。忙完一茬又有一茬，先把晚饭吃了吧。唉，时间卡得刚刚好。林老板，您今天让领班给我送了张纸条，是关于铁黑麦上的名字的。请问，您是看见一株铁黑麦上的名字是西西弗斯，还是很多株都是？不好说，我是在营城的遗址看到的。那边没剩下什么铁黑麦，就看见了几株残破的，上面名字都是西西弗斯。林老板，我那儿还有不少铁黑麦，您看方不方便拿过来的时候您给长长眼，该什么价格您说。小事，好说。明天两位来取订单的时候带过来就行。多谢林老板。对了，我也有件事想问一下两位，如果物潮来临，会出现什么变异生物？会和雨季时一样变异生物长得比平时快吗？物潮？上次跟伊维格提雨季的时候，他明显知道雨季不妙。这次差不多47小时后会有物潮来袭，持续20天。本来想问问两位之前物潮什么样，但看情况两位之前没遇到过。没错，如果要用潮来形容，那必然不是半天就能消散的雾气了。也提前跟两位说一声，物潮期间可以购买防阴冷、潮湿、视觉剥夺、听觉剥夺、感知扭曲、精神污染等效果加成的食物。餐厅也会出一些相关的新品。明白明白，感谢林老板透露这些。我们一定准备好足够的钱，也让城内民众多来光顾。两位执行官居然都对物潮如此陌生。灾变10年，物潮是第一次出现。算了，先去把必铁金塑把库存补齐。物潮是灾变再次进化产生的表现，听觉剥夺、感知扭曲，都不是普通变异生物能造成的影响。万一不是变异生物呢？安托瓦特的日志里写过，他看到了大片的浓雾。你的意思是，安托瓦斯特说的很可能就是物潮？还有那句子城周围空气中的翠色在稀释，翠色以另一种形式蔓延。我们以为这是2种可能发生的事，但也有可能这2句话会同时成为未来。另一种形式？对啊，产生威胁的也可能是浓雾本身。子城周文别说 A 级 B 级了， C 级都见不着。再往远了看看。能当食材的不多啊，只能做升级材料。在地下挖掘模式，这不就用上了吗？比变异沙啸吉王和变异花生吃剩下的多。按1天200个碧翠金粉烤土豆算，能够5、6天。子城和银城怕是找不到多少碧翠金族了，去教城看看吧。这个时间还在开矿，教城的客人们富起来指日可待啊！过12点了，本来说再去蓝城转一圈的，算了，还是先回去，先把店里的事忙完吧。50多万积分，太踏实了。正好之前还抽到的服务机器人和厨师机器人，可以把新店开出来了。
搞定。再把今天的维护积分扣了，机器人们的充电积分扣掉，店内日常耗材扣掉。先按照刚才制定好的预案实施，没有出现的情况，眼下就不做讨论了。有中华餐厅在，船到交头自然直。今日会议就到这儿吧。各位都早点休息，养足精神，才能应对接下来的难题。是集合的钟声，是不是有什么大事要发生了？据可靠消息确认，现通知子城居民，33小时以后将会产生雾潮，持续时间长达20天，可能伴随阴冷潮湿、视觉波动。雾潮来了就去中华餐厅买对应的食物嘛，雨季都扛过来了，怕啥？就是那变异怪来了，吃个大肉串加攻击力，凑上去打就完事儿。雾潮听起来就恐怖，好日子才过了2天就要到头了吗？明天就封城了，以后来不了中华餐厅。今天抓紧多囤些吃的。啊！怎么一夜之间多了个清蒸海鲜店？哼，这有什么奇怪的？这都是林老板的机操了。看见那边的牌楼没？这么精美高大的东西，一夜之间林老板就弄出来了。你们知道雾潮要来了吗？怎么看上去一点也不紧张？知道啊，早上就通知了。通知了，你们怎么一点都不慌？现在这个点儿，不应该抓紧赚钱，赶在封城之前多囤粮食吗？封城？我们子城不封城啊。不是，雾潮变异怪那么厉害，还能让人发疯？子城不保护你们吗？保护啊！官方说了有警卫队在外面布防，而且我们也很厉害啊。之前雨季那些变异蚊子，还不是都被我们弄死了？不止变异蚊子，这周边的变异怪，谁还没杀过2只了？就算雾潮里变异怪变强了，我们吃食物也能变强啊。不行就买点啤酒喝，这有什么可怕的？对，你们要是太怕，也可以攒钱买碧瑞金粉烤土豆，变成异变者也行啊。这鱼丸鲜的我舌头都要掉了。我本来不爱吃鱼的，总觉得腥，没想到能做成这种味道。还有这个牛筋丸，口感特别紧实，和吃牛肉完全不一样。你尝尝这个，海茸煮在麻辣烫里，居然能有这么好吃的味道。好吃好吃。酸辣清爽，每一口都是原汁原味的大海。原来这就是爷爷说的糖的味道，终于吃到了。今天赚的还真不少。客人们怕是都在为明天雾潮做储备。老板，这是今天的营业日报。清蒸海鲜店今天生意很好，桌子完全没空下来过。麻辣烫串串翻台率也相当高，糖买的人也不少。官方今天的订单也真不少，都在为雾潮做准备啊。林老板，关于雾潮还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？2成的客人们可以多购入些碧脆金粉烤土豆和碧脆原金粉烤土豆。另外，希望2成的客人们能够正常来中华餐厅就餐。毕竟我可是接了现实任务的。一定，子城官方已有相应措施，尽量保证民众能够正常来餐厅。林老板，烦请您长长眼。这些铁黑麦上面的名字都是西西弗斯。多谢。收钱箱能升了，还得提升一下物品对币箱的回收单价，让客人们多赚点钱，都是餐厅的储备金。70万积分，先把各门店扩了吧。门店扩了，后厨也得一起扩平。桌椅板凳垃圾桶添上，麻辣烫串串店留一口纯骨汤锅，给不能吃辣的客人多一种选择。还是蓝城的碧脆金镯多啊，收获了2大片碧脆金镯。碧脆金镯和碧原晶差不多都够了，问题出在研磨效率上。香料研磨机至尊版，多倍提高效率，集成6角级破壁粉碎，原36细工超微研磨，现只需18小时。有了自动食物组合机，就能解放双手了，都升到最高级。爽！原始社会直接迈入科技时代，雾潮来临前挑战任务的前置工作圆满完成了，就看客人们能买走多少。姨父哥，雾潮来了，子城不打算先封城。子城不比教城，不是完善的地下堡垒。雾潮来了，城内也会受影响。如果雾潮的影响真大到官方都挡不住，那中华餐厅就是唯一的解法。你听出来刚才林老板的潜台词了吗？多买碧脆精粉、原精粉烤土豆，可能有2种指向：一是需要官方异变者提高异能和上限才能应对；二是需要民众大规模觉醒。也有可能是你想多了。林老板是餐厅的老板，当然要为餐厅收益考虑。
话里也许没有那么多隐藏含义。明天的封城计划是否继续实施？不改，继续实施。林老板不是说希望2城的客人们能够正常来中华餐厅就餐吗？不改变计划，不是相当于违背了林老板的提示？封锁教程不代表物潮20天里城门一直封锁，我们必须要搞清楚究竟会带来什么影响，闭源精种出城。江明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真正需要这2种烤土豆的是除了民众之外的人？你是说，物潮到来，受影响更大的可能是异变者？只是一种猜测，纯属我个人猜测。这是这2天攒出来的，明天物潮来临前，让快到临界值的监察者先把上限提了。艾德加，你的直觉一向很准，这次也未必是多想。是吗？我倒希望这次是自己多虑了。艾德格上校看起来吊儿郎当，但推理相当谨慎，不会凭空猜测。物潮带有精神污染的负面效果，难保不是冲着异变者来的。但还有一点说不通，如果物潮意味着异变者被污染，林老板提示我们多购入必退元精粉烤土豆不就行了？精粉提高觉醒力率和异能值，异能值越高越接近迷失。长官，林老板没有告诉我们做题步骤，但或许已经把答案告诉我们了。我们只是遵循林老板的提示，购买相增益食物，保护民众正常用餐，买2种精粉烤土豆就可以了。对，子城已经不是孤立无援的处境了。通知杰西和克里斯，物潮来临前加强官方异变者的防护，调隔离服。原黑田那边的装备补充到异变部和城墙守卫组去。是。让人通知暗星协会和所有异变革者的组织，明天上午9点，所有组织首领来一趟中塔。是。跟之前想的一样，第1道传送门，第1次拿到碧翠金锁、碧翠元晶时，任务都往上跳了1阶。之后主线热都不怎么涨了，只跟着日常经营缓慢增长。行吧，慢慢涨吧。子城附边的变异生物少了很多，教城附近还好，但荒漠里的变异生物很难供应餐厅主要食材，侵蚀的菜也总有挖完的一天。餐厅需要更稳定供应的食物来源。匆匆，农场动植物还没全部成熟，再买500块种植地块，200块树苗地块。260块针，不同藤价的申请。批。现在农场有1560个种植地块，25000平方米，系统缩短了生长周期，丝红柿10天就能收，比经营游戏还爽。猪出肉率接近100%，牛肉60%，羊肉75%，按供应6000人。教程课以后也富裕起来算，猪115头，肉牛33头，苗羊150只。丁，开启农场生态自繁育系统，奖励1次抽奖机会。自动繁育。如果繁育跟得上，我岂不是不用买了？农场越来越大，给你开3级权限，售和植合币支出、饲料肥料、建筑幼崽、工坊原料购买都交给你。以后材料缺了直接批，不用事事打申请。聪聪一定会管理好的。清蒸海鲜店和主店都做了鱼虾，水产养殖也得搞，淡水鱼塘2个，直接升到顶级。鱼苗用打野库存，聪聪你负责分配。淡水搞定了，海水养殖得去趟蓝城。海水养殖也升满。丁，完成隐藏任务，顶级海边养殖建筑，奖励1次抽奖机会。这称号怎么听着怪怪的？不过抽奖机会不嫌多。你就叫亮亮吧，海边养殖场交给你和聪聪了。收到。今晚扩建成果斐人，种植地块养殖扩建繁育系统，3级权限淡水鱼塘海水养殖场。太困了，明天再说吧，先泡个澡解解乏。昨天实在是太困了，躺下就睡着了。昨晚好像有什么事儿没做，忘记抽奖了。2次普通抽奖，1次精选卡库，先抽普通的。我要那么多鞭炮干什么？这还不错，放客厅里，干完活回来用。挺好，刚用完就补上了。现实任务马上开始，系统挺会投其所好。今天物潮下午5点就到了，吃完早餐得做些对症的新品。正对正物潮，尝试成功。胡萝卜晃眼，果然跟视觉有关。下一道，
好吃，入口清脆像薯片，嚼起来有猪耳独特的胶质阳气，越嚼越香。我要老板同款，我也要一份，我也要一份。酥脆甘香，果然跟精神抗性有关。测试各点位可见度，测温。一队可见度3公里以上，测温1707分，21到22.5摄氏度。是否也有异常的阴冷感？有，测量温度未变，与体感温度不一致。刚才有种非常强烈的被窥视的感觉。来了，一出白光就好冷，啥也没有。这雾到底咋回事？没有张牙舞爪的敌人，只有悬而未决的未知。越到这种时候越要耐心。战场上最需要凝神的时候，不是被攻击时，而是不知道敌人在哪儿的时候。雾潮第一天，看看现实任务。数据从下午5点雾潮来后才开始算。今天烤红薯、烤土豆和水被教程客人大量购买，但教程封城了。完成现实任务需要客人们正常来餐厅。我已经跟2城长官提过，但不能纯靠别人，万一有什么影响客人来餐厅的因素，得自己提前解决。开车出门看看，这雾潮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动了，这雾不是让他们变强，倒像是在控制他们。天啊，这到底发生什么了？紫城周边平时 C 级都少减，现在低等级变异生物全在一个劲儿融合，越融越大。这不可能是他们自己的本能，更像是有一个东西在背后操控。教城封城，紫城虽然没有封城，但官方限制了安全区，客人们今天下午基本都撤回去了。先去蓝城海域转一圈看看情况。变异怪之间不死不休，为什么主动送死？我去看看他们的记忆。情况不对，宁玉。变异仙人掌的意识在雾来后不久就死了，现在操控他的是雾，雾是活的，应该有自己的意识。还不错，收了几只 A 级和 B 级变异怪。A 级授核12个，应收4800，加上原余额135,220，应该是14002。怎么只有139,320，差了700？之前从没出现过这种情况，这些授核里的能量被什么东西吸走了？下午雾刚刚时，城墙还能看清，现在深夜了，雾在变浓。雾潮本身不产生新怪物，但它会消耗变异生物的能量。如果越来越浓，早晚会影响到客人们。奎克，醒醒！霍尔，别睡了，奎克不对劲。月儿弯弯，鸟儿飞飞，入外的枝桠笑得多甜美。母亲，奎克，这是母亲常穿的那条灯笼裤，柑橘和阳光的香味，是母亲的味道。小克，我在外面好冷，好冷啊！我得去找她。奎克！他力气太大了，特纳呢？叫特纳帮忙。特纳不在，他上厕所不会不穿鞋的。出事了，队长！怎么了？压住他，我去拿烤大蒜串。他在嚼，是不是有意识了？再塞一份炒胡萝卜丝。水，我刚才
才怎么了？你刚才疯狂向往外走，我们怎么叫你都没反应，跟着了魔一样。我好像听见了我母亲的声音，她在唱小时候的摇篮曲，说她很冷。你还记得是什么样的声音？不记得，就像做梦，醒来就什么都忘了。找到特哪了？守城官说人已经控制住了，为了烤大蒜，现在留在他们那儿观察。把所有房间门打开，床铺聚在一起，分4组轮流值夜。没睡的人睡前先吃烤大蒜串。从12点到现在，城内14个异变者出现异常，全部无法沟通，自顾自往城门方向走。喂食烤大蒜后恢复清醒，但都想不起来发生了什么。全都是 C 级以下。城外异变部有异常报告吗？没有。莫里，怎么还没撤离？长官，正在清理15公里外的灼魔变异生物，城外分队目前没有出现异常。注意安全，3点前必须收队。是。队长，没事，踢到石头了。今晚能量耗的好像比平时快，无妨，干到3点。救你回来花了1万城币，你别整人还在魂没了这出。我记得我做了什么，没想过逃避，也没想过自暴自弃。我清晰记得每一个因我而死的人，我得背着他们往前走，走到再也走不动那天。我是天天做噩梦，这怨不了别人，我也没觉得一切都要归咎于我自己，但愧疚不受理智控制，总得给我时间自洽到能接受。哟，伊乌格上校也起这么早，是年纪上来了，睡眠质量不好吗？昨晚子城14个异变者出现类迷失状态，全部 C 级以下。教程有没有？教程没有 C 级以下的异变者。看来果然是异能等级的问题。未必，子城 C 级以下不可能只有14人吧？这些人的觉醒方式呢？都是在餐厅推出烤土豆前觉醒的，没有一个吃过碧类精粉烤土豆。教程昨晚还有一个发现，几乎所有监察者收队后都有异常疲惫感，只有4个人明确没有，都是吃过碧翠园精粉烤土豆突破上限。这雾像在筛选挑拣，C 级以下直接控制融合 ，C 级以上先消耗能量。更可怕的是异常相当隐蔽。补充调查所有 C 级以上应变者是否有疲惫感，觉醒方式务必标记清楚。老板，您料事如神，大订单客人们果然来了。好，10分钟后我下楼。C 级以上受和值和对臂都有不同程度缩水，所幸昨晚没大规模扩建，晶核恢复前先不大花了。比之前多了1倍多。林老板，这数量是？物潮期间，各位可多购入这2种土豆，供应上自然也会增加。除此之外，物潮期间 C 级以上晶核兑换价会有不同程度降低。回收价格降低，应该不是您这回收单价降了吧？回收单价没变，是物品本身的价值变了。本身的价值？您是指能量？抱歉，在下失言了。C 级以上晶核价值降低是统一的，还是各有不同？各有不同。也对，平白赐予的能力怎么能没有代价呢？物潮期间，中华餐厅内可以去毒的食物依旧正常发挥作用，对吧？没错。这2种烤土豆您这里也会持续供应？当然。这是教程今天的订单，这是子城的。可以，订单做好前半小时，我会让人通知你们留在传送门前的人。好的，如果到了经营结束的时间，您这里的必退烤土豆没有卖完，可否也着人通知我们一声？每天收产的必退烤土豆官方可以包圆，这可是个好消息。行，可以。我现在可以买5个碧丽精粉烤土豆和2个碧丽原精粉烤土豆吗？当然可以。林老板，您好，我叫卡珊德拉，我带我和无数同胞
感谢您的出现。在商言商，长官不用太客气，我这儿所有食物都不是免费的。跟艾德加上校说的一样，这位林老板神秘强大，直接又逐利。刚才问林老板授和直和是不是能量有了变化，林老板的态度不是很明朗。林老板没有回答也是一种回答。林老板说，每一颗直和授和的价值变动各有不同。还有一个关键 ，C 级以下的异变者出现类迷失状，是没有任何前兆的。如果不是昨晚教程做了2次检查，没人会在意这种细微的不适。所以林老板才让我们多买2种烤土豆。林老板没有告诉我们为什么，但早就告诉了我们怎么办。那位艾德加长官真是敏锐啊，他猜测的方向应该和我差不多。他已经想到了异变者觉醒的本质。2城官方追加了大量碧翠烤土豆订单，4000个碧翠金粉和500个碧翠原金粉的挑战目标，有他们包圆不成问题。昨天可见度还有3公里以上，现在城墙已经模糊了，雾一直在变浓。算了，不管雾怎么变，我只能做一件事，把菜做好。开工！雾潮期间暂可正常行动，但不要单独行动，同行最好3人以上。如果想成为异变者，必须通过从中华餐汤购买碧翠精粉烤土豆的方式觉醒，不允许自己尝试吞下晶体与变异生物战斗来觉醒。这种举动在雾潮中危险极大，一旦有觉醒情况，必须立刻向官方报备。已经觉醒的异能者需要留一下，稍等有个体检。我想吃西红柿鸡蛋、肉包子，还有50颗糖。真拿你没办法。可娜呢？昨晚他和奎克都出事了，跟中邪一样往城外走，被喂了烤大蒜才恢复。雾潮期间会受到影响的异变者，明确确定为自主觉醒者，即觉醒期间未使用过碧特精粉烤土豆的异变者。C 级以下会出现类迷失状态 ，C 级以上会出现疲惫感，体内能量消耗变快，每一次使用异能都是在透支你们的生命。名单上的异变者在雾潮期间不要使用异能，直到通过碧裂精粉烤土豆和碧裂原精粉烤土豆突破 A 级。营业开始就没见到绿眼睛的异变者客人，紫城官方应该已经想出应对措施了。碧翠精粉和碧翠原精粉烤土豆在雾潮中确实关键。伊芙格的态度，甚至是每天能拿出多少，官方就能买多少。未来很长一段时间，这2种烤土豆需求量都不会小。先把新品弄出来，出门弄原料。所有设备升到满级，全部自动填充和出货。梅干菜肉锅盔也是很经典的做法，但梅干菜腌制发酵需要时间，只能以后再上了。每次出新品都像是跑步比赛，根本排不到前面啊！天啊，这也太香了！一口咬下去，鸡汤鲜的舌头都要掉了。哎，又有新摊位了，不排这个了，排那个去。肉质细嫩多汁，混着酥脆饼皮，口感扎实有嚼劲儿。不行，我得再买个牛肉的和红糖的尝尝。鸡汁豆腐产生温暖感，能对抗雾的阴冷，效果对症。鲜肉锅盔虽然只是基础增益，但肉香面脆，客人接受度高。2种新品都卖得很好。等一下，我有点撑。那吃串山楂糖葫芦吧，提高消化效率。上校，
是的，正在吃，半小时后突破。哥，到临界值了！成功了，但是这感觉像是有什么东西在身体里一直在悄无声息的吸血生长，直到刚刚才被摘除了。执剑官大人临时出了一些状况，等卡桑德拉少尉到后，你可以先开始。有说是什么状况吗？定身就绪，瞬移就绪，宁玉就绪，医疗组就绪。他似乎开始审视我了。有信号，行动！什么东西闪过去了？安全了。立即通知埃德戈上校，物潮确实在吸取能量，背后还藏着更大的东西。执行官大人马上到。好，另外，请通知伊格上校和乔伊斯少校立刻来中华餐厅。执行官大人有绝密军情相商。小龙虾应该不是这个世界人类的食物，看着体量，怕是已经无忧无虑繁衍了好一阵。不过遇上中华厨师，他的虾生算是圆满了。麻辣小龙虾好不好吃？底料是灵魂。太对味儿了，我好像瞬间回到夜市了。虾肉入口 Q 弹，紧致鲜甜，和底料的麻辣酱香刚好融在一起。这小龙虾个个都比原来世界的大，吃起来格外过瘾。再来一道大菜，这种花刀鳗鱼肉预热会全卷起来，像龙鳞一样。OK， 就剩最后一道工序了。忍不了了，先吃午饭。所以雾气里藏着超强的生物，很可能是酵母怪。很有可能，注视我的视线甚至不像是生物发出的，比我见过的任何变异生物都要压迫感。如果江明描述的视线背后不是酵母怪，我们面临的形势只会更严峻。比起这些，现在有件事让我更苦恼。第二封传讯让我非常在意，这种隐蔽掉发信专口加密传讯的方式，跟营城执行官收到的那则故事很类似。艾德加上校觉得跟西蒙德少校有关，但这封口嘴不同，以西蒙德少校的权限应该接触不到蓝鸟。的确，前者像是经过专业情报训练且发讯时间充足，后者发信者可能未从事过情报工作或时间过于紧急。这封传讯在军书城指挥中心的传讯后发给我，冒着暴露的危险。我能想到的可能只有情况紧急，可为什么紧急？我刚收到传讯，没有任何行动，也没产生任何后果，除非发信方知道了未来的可能会随着我的举动而变化。我猜测三大城内存在另一位先知。尊敬的客人们，您的菜齐了。原来是这么吃的。百合芦荟脆糯好吃，给两位上峰各来一大勺。双方人数相等，但伊夫格上校和乔伊斯少校加个海蜇丝都能磨叽半天。
对面艾德加和江阳手臂快抡出彩影了。清蒸石斑鱼来2块，西红柿炒蛋配米饭，1人2大勺。大王乌贼花多加点儿。茉莉少尉，多吃点这个。这道菜有什么特殊？菜品简介说可以提高最大生命值和生命恢复速度。林老板这个节骨眼上出这么一道菜，一定是有原因。可以恢复被拿物抽走的生命力。在座几位不是没觉醒的，就是已突破 A 级的，只有茉莉少尉一人是还会受物潮影响的异变者。不如直接让他试试，吃什么菜能减缓疲惫感。感觉不出来，不用异能的话，疲惫感本身就很难察觉。没关系，异能部每天训练记录都有流程，回去综合数值对比。3大城先知让我们隐藏金光，远离防线，可安托瓦特少校让我们10月前必须到3大城，这2种结论明显相悖啊！先知呈现的是未来可能性的片段，同样的条件摆在不同人面前，不同性格的决策者会做出不同判断。就像物潮来了，教城和子城的应对策略也不完全不同。但其实这2种结论都不是我们的判断，我们才是真正的行动方。不错，现在的情况更证明我们需要自己的先知。先知这事儿还有时间，就算安托瓦伊特少校说的10月前去3大城，那至少也还有2个月。现在最重要的是3大城10天后就会来教城，传送门肯定要藏。我记得你们有个秘技，10天之内让他突破到 S 级，把传送门藏起来。还有要把大部分教城民众转移到中餐厅或子城，万一到时候打不过，教城能少点损失，可能得麻烦子城安置。安置好说，但行动教城没多少人，不会起疑吗？这个我早就未风绸缪过了。之前 S 级变异生物袭城后，我稍微夸张的多给3大城传了些消息。多传了多少？大概每天5、6封吧。疯狂渲染教城的危险，问3大城怎么还不来？黑田遭破坏，铁黑麦要减产，民众严重减员，守城官也死了不少啥的。合着从 S 级袭城到现在，对这个频率传了这么久的消息，军书城都不管不顾的，所以军书城现在来传讯未必是要来帮忙，倒更像是他们需要人了。目前就尽可能多买碧翠精粉和碧翠原精粉烤土豆，让自主觉醒者突破，减少物潮影响，让未觉醒者觉醒出需要的异能。子城会整合优先度高的异能名单，教城也可以整合一下。如果成币不够，像江明总长的烤土豆一样，子城出一部分。那个，谢谢啊，知道了。什么？等一下，怎么了，上校？你不是说给我们升级的臂力烤土豆是教城官方掏空了积蓄垫上的，让我们突破后用杀蛇帮的钱还一半吗？什么？不是子城出了一半吗？合着您2头收钱啊？不是，误会，我这不是还没收你们的钱吗？快谢谢伊维格上校，人家子城出了一半呢。佩服，您脑子太活蹦了，幸好您不是我上峰，要不我应该被骗得裤衩子都不剩。我对部下还是很好的。不好说。负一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，各自回城推进，时间不等人。10天后的行动队，我们得让对方有来无回，或者让对方带着我们想让他们带走的消息回去。糯米和花生需要泡透，先添到新菜吧。福，开始录制。这是金银蒜，炸过的金蒜焦香酥脆，生蒜辛辣清新，混合了热油后，生蒜也半熟了，辣味变柔和，再加上生抽、蚝油、糖、蒜蓉酱就调好了。组装完毕。鲜，太鲜了。2种食材浸泡的刚刚好，再购入破倍机、过筛机、熬煮锅，都升到满级。有了自动填充和出货，就可以连起整条自动生产线了，完美！很快就能检验成果了。入口丝滑，质地浓稠绵密，花生浓郁，坚果浓香占主导，糯米柔和甘甜掺杂其间。这套流程其实也适用于豆浆，不过农场有满级豆制品工坊，没必要再另外添置机器，直接买个保温桶。从豆制品魔方自动填充生产好的豆浆，在旁边放一次性纸杯架和白糖，让客人自己加。豆香含蓄，带着植物清香。没想到简单的豆浆能这么好喝。我不是给你带吃的了吗？你怎么还要来啊？你不懂，我感应到了林老板要出新品了。好香甜的味道，你闻到了没？我就说林老板一定出新品了吧。不愧是林老板，这也太好吃了。这些送你了，我要尝尝新品。子城和教城对2种增益土豆的需求巨大，时间充足，出去远一点找碧瑞精粹，顺便摸一摸哪里还有 S 级变异生物，再搞几块碧瑞原精回来。什么叫伪装中？
之前看到的人和变异怪从没出现过这样的说明，伪装成什么东西？找到了 ，C 级以下 ，C 到 A 级的变异怪在物潮中什么表现我都见过了。本来以为 S 级应该跟 A 级差不多，就是行动迟缓些，可完全没想到会是这样的情况啊！物场低等级怪融合让高等级怪被消耗，但让 S 级变异生物模仿人类。荒野金多正在给自备画一张人皮，只要时间充足，这东西说不准真能变成人形。这东西不能留，要是让它完成了，谁知道会变成什么样的东西？变异少峰鹰融合了一棵梨树背着飞，怎么想的？这能飞起来就怪了，还是我来帮帮你吧。普通食材收集了七七八八了，还是重点找一下碧翠晶丛和碧翠原晶吧。找到了，又一个 S 级。这只 S 级变异怪能让人反胃，这脸上既有鹿的特征，也有人类特征，比刚才那只变成人腿的恶心多了。人的躯体和人的脸相当不一样的，受不了，让这侮辱人眼睛的东西彻底消失吧！接连2只 S 级都在伪装成人类，这些变异怪想混进人类聚集地，必要性是什么？明明可以用更简单粗暴的方式。不管了，先回餐厅。今天的收获够多了，现在应该是在子城西南方向大概500公里的地方。回去路上可以直接开直线，把路上的食材收一收。肥而不腻，软烂多汁，饿的时候简直美味加倍。如果以后打野越跑越远，这几样翻来覆去吃，迟早会腻。包子的种类得丰富一下，有些客人挖菜时也会在外面吃饭，除了包子，盒饭也可以安排上了。出了盒饭，想多吃几种菜的客人也炖仨菜了，也方便路上带。今天回去不太晚的话，就规划一下盒饭的搭配。除了最后一项不确定，其他4项完成都没问题。碧翠原晶粉今天销售量应该会增加，子城周边没有 S 级。S 级变异怪的异常，官方应该还不知道。这么晚了也懒得跑一趟，直接让传送门口驻守的守城官传达吧，交给你们长官就行。怎么了？传送门值守的人传来消息，林老板刚给的纸条，准备禀告执行官大人。12点半刚开完会，上校入睡不到1小时，纸条给我吧。瞭望室值守情况问过了吗？问过了，目前没有异常，但雾还在变浓，怕视线受阻。巡查组预备人手。不，别在这说，去办公室。快，我们天亮前要做的事情可太多了。有非人物质靠近屏障，确认不是人类，和人类气息不同。上报，出动。行动开始。我在后面叫你半天了，看你没反应才拍你。啊，我完全没听见啊。现在呢？现在好多了。百丽，爸爸去前面看看什么情况。你也喝点生姜红枣茶，暖暖身子。前面怎么了？出城变严格了。刚才守城官说，出去的人要在这个位置扣个标记，回城时检查。各位组织首领、异变者，今日召集各位是因为新情况，人类将要面临相当严峻的危险，必须要强调，没有任何逼迫命令的成分。子城不会让任何人成为被迫牺牲的人，只需要自愿。经各种渠道确认，人类将要面临威胁存续危机的灾变，我们需要种类更多的异能。现喘病疫，且是通过必退精粉烤土豆这种安全的方式觉醒。作为官方，我可以承诺，所有军人，包括军官、执行官，都会参与觉醒，
若危险来临，将处在最前线。这次会议的主要目的是召集愿意加入官方行动的异变者，也通过各组织招募愿意参与觉醒的人员。所有愿意觉醒者必淬金粉烤土豆，一律由官方资助。一旦加入行动，会面临生命危险。官方承诺照料所有参与行动者家属的生活供给，牺牲者刻碑地名。我清楚，这些补偿手段没有多大力度，但确实是子城官方能拿出的最大诚意。各位，无论是否加入，官方都感谢你们的出现。今天晚上7点，愿意加入的在这里集合。不用愁眉苦脸，你们选择退出有你们的理由。既然有生命危险，也不能人人都去送死。干什么？你们整这些干啥？好像我们马上就要死了一样。都收回去。护身符是你祖母传下来的遗物，金属棍是你防身用的，钱也拿回去。子城内要说有钱，哪个组织比暗星还有钱？来，我们举杯。今天不说什么壮行告别，负战者不必自以为崇高，离开者也无需悲触。我师父常说，同心即为同志，路分两头，各自珍重。我们终将再会，干杯！干杯！自愿筛选结束了，你们想好怎么招募想觉醒的人了吗？从营城来的人我不了解，但这些年子城的人不算多。以前兑换城币、口粮、集会、黑田赋役时，人们都聚在一起。有些善于交际的认识的人多，比如云大娘。第一轮只要拿到大概合适的名字，年龄合适，有抗击变异怪的意愿，没太大顾虑，然后我们的人直接去接触，进行第二次谈话。那云大娘就很合适，或者合适的中间人，你们认识谁？消息已经让守城官前往传送门，传给教城了。传给教城的消息不只包含了林老板传信的内容，也包含了子城目前应对的措施。乔伊斯少校做的都是目前最好的办法，做得好。下一批待觉醒军人15分钟后正式开始服用必退星粉烤土豆。上校，你也该去准备一下了。走吧。梨树树苗买了，再买50块树苗种植地块。农场经理，这50棵梨树也种上。好的，老板。养殖区一切正常，奶牛马上可以产奶了。不错，系统农场没现实那么多限制，自繁育功能出现后，直接按顶级容载量新增，还挺像游戏的。白光内也就比平时潮一点、凉一点，还算能接受。老板早上想吃什么？先不吃，给我倒杯温水吧。早饭等弄完店里新板块再吃。好的，老板。不知不觉已经是百万富翁了，这积分足够花。扩建加餐桌椅子加起来一共1756积分。3楼是系统安排的居住房间，不用管。面对客人的一面是弧形玻璃，清楚展示还卫生。这边售卖形式肯定跟点菜不同，餐具也得挑。硬件齐了，有点像大学食堂的快餐窗口。不过中华餐厅实际情况还是和大学食堂不同，食物作用不同，很难按荤素定价。餐插窗也放不下所有的菜，如果让客人自选，就算只有10几道菜，搭配花样也太多了，排列组合起码有几百种可能。不行，还是定好每种套餐包含什么菜品，增幅价格都写清楚，让客人们从搭配好的套餐里选。财财，来帮忙。来了，老板。跟我去后厨。没包含在套餐里的菜也留着单点。先买2000个放售饭台下面。打包饭盒，单独收1成币1个。
这下更像是食堂了。彩彩，把所有厨师机器人都叫起来，该炒菜炒菜，马上8点准备营业。这就是海参吗？又弹牙又入味儿。葱烧海参早就出了，你没吃过？那不是贵吗？怕买了接受不了，咋办？套餐3菜1饭才35，踩雷也不亏。没座子了，我能拿出去吃吗？可以，但餐盘用完请送回回收筐，请勿将餐盘带出营业范围。中华餐厅这么快又出新菜了？上校，您的异能是什么？护盾，跟黑溪的能力一样。这样也挺好，城墙再受袭我就顶上。我必身先士卒，宁死不退。您这话也太不吉利了。这批觉醒者里没有先知出现，剩下的人顶多还能觉醒2批次，还不知道那边能有多少人参与。这是杰西抄回来的餐厅新内容，一共9种套餐，增益方向各不同。这价格怎么会这么便宜？每样菜是整道菜的1/3，3样菜加米饭刚好管饱，像军餐。民众那边反馈怎么样？相当好，大部分人都在吃套餐。而且还能打包，方便得很。转成币，转了成币就能去中华餐厅了。中华餐厅绝对安全。我怎么好像突然不害怕了？好神奇啊！执行官大人，盐矿那边有卡珊德拉少校盯着，已经正常展开开采了。以 S 级生物的实力想弄死教程，直接攻城不就行了？何必伪装成人类？江明说物潮中有个令他毛骨悚然的存在，那个存在是不是也察觉到了这里的一切？怎么都想不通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总不能直接冲到教母怪面前去问他吧？这套餐看着真不错啊，我还没吃过呢。收收你的馋样，正事要紧。你好，是罗莎吗？我是暗星的罗向怀，想跟你谈谈。桑园大人，不必客气。我记得你之前在营城时有入会意向，现在方便谈谈吗？大人，请问我可以和父亲一起入会吗？当然可以，但有些情况需要先告知2位。暗星，周雪，我们谈谈。包子新增了4种馅儿，应该够吃一阵子了。口感脆嫩，酸辣鲜香，相当开胃。目前所有已获得的隐藏成就，好像很难复刻或继续往上触发。农场系列全满了，拯救客人需要新城市来源，收集成就做完了，神秘食材找不到第3样，无法触发成就就没法抽机器人，没法抽机器人就不好扩建门店。我好像卡关了，不行，不能干等，先去车库看看，把装备能升的都升了，干完了没突破就开课。积分我有的是。铜矿石够，铁矿石够，升到100米、200米、300米。再开始增加弹道。
窒息功能，灼烧功能升，冰冻功能升，恐惧功能升，绞杀功能升。完成隐藏成就新手猎人，奖励精选卡池抽奖1次，完成蹊跷甚或戳冲到5条带烂并附加效果，奖励精选卡池抽奖1次。赌对了，抽奖机会这不就来了？继续开课。机器人，机器人，机器人，机器人！恭喜您获得全自动服务机器人乘1，获得全自动厨师机人乘1。检测到您目前拥有21个机器人，免费赠送机器人球棉式扩建包乘1。耶，这下就可以开新店了。小贵啊，算了，没事儿，积分我可有的是。觉醒了。你那边情况怎么样？打算什么时候觉醒？还行，快了。老板不在哦，订单马上就好。林老板有没有说什么时候回来？没有哦。此城可进入战场的军人共227人，异变不已觉醒的120余人，就剩100人左右可供先知的关键异能出现了。如果还没有先知呢？明天后天请觉醒完，最后2批还没有怎么办？上校，各组织带人到了，人数超过我们的预期。上校，目镜测目测近400人，可供觉醒者估计有300。有没有告知民众需要配合契约和保密协议告知？但不知道各组织首领怎么谈的，没有人离开。统计过程中，一定要确定每个人都出于自愿。听起来子城挺热闹啊。人类也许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脆弱。废话，脆弱的话咱们早就死绝了。如果人类能像野草一样烧不尽、冻不死、风吹就长就好了。去吧。行了，既然不知道林老板什么时候回来，我们就……这是老板在改造中华餐厅呢。咱们这是赶上现场了。恭喜您，您的经营主体已有相当浓厚的文化景观氛围，成为了特色文化美食餐厅，请领取经营主体附加属性解锁奖励。经营主体升级果然没那么好触发，算了，有个附加属性解锁也行。上次的解锁奖励是免费卡，也挺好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免费卡只能复制基础传送门，这次居然直接给了个终极传送门。冷却时间48小时变成了链接准备时间24小时，正式运行前的等待时间从2天变成了1天。之前放基础级传送门时，这些处在边缘的绿点都不能放，说是超出了基础级传送门可承受的污染浓度。终极传送门在手，这些能放了吧？还是不能放，只能放在灰点上。那给我这个终极传送门跟基础级传送门有什么区别？不是暗灰色区域的灰点，而是黑暗区域内的灰点。什么意思？人类防线以外的污染浓度没有处在交界线上的这些绿点高？就放这里吧。虽然已经是最靠近高级污染区的地点了，但直线距离起码超过从中华餐厅排到人类防线了。总之，过去了就知道什么情况了。中华餐厅这端的传送门就跟2个基础级传送门排站吧。传送门两端已放置完毕，链接准备时间24小时，敬请期待。好了，门那边究竟有什么？1天后就知道了。哟，这不是2位执行官大人吗？下去看看吧。新传送门在人类防线以外。林老板，您选择传送门放置地点是优选有人类存在的地点吧？没错，我的确会优先选择有人类存在的地方放置。所谓的人类防线上，是不是就是你们所说的3大城？我想知道为什么3大城不是具体的3个城制。3大城确切来说只是一个统称，由军书城、七翁城和破晓隘构成。军书城是军事中心，七翁城则是灾变后的研究中心，而破晓隘并不是一个城，准确来说，它是由数个处于人类防线上的前哨位组成，是站在所有人类前，直面灾变危险的关卡，
由军书城内最优秀的行动队队员组成，誓死捍卫人类防线。原来如此，优先选择有人类存在的地方，却将传送门放在了人类防线外。林老板，是已经没有存在人类的地点了吗？倘若真是这样，三大城是有客人来源的，只是三大城的污染浓度太高，暂时开不了传送门。什么？您的意思是，三大城的污染程度比人类防线外还要高？林老板，这个污染浓度具体代表什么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好，多谢林老板。不必客气。看来，三大城现在的情况，可能完全超出我们的预料啊。今天碧翠金粉烤土豆加量200个，光这一项就卖了147200积分。教程客人们的加入也让收益来到新高，物潮限时任务的进度条也往上涨了一大截，前3条接待人数和营业额都快达标了。只要后面不出什么问题，挑战任务也稳了，就连主线任务也快到一半了。今天心情不错，开个新店吧。尊贵的老板您好，我是全自动厨师机器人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尊贵的老板您好，我是全自动服务机器人，很高兴为您服务哦。你这耳朵是自带的？是的，老板，前主人给芬芬做的。如果这些机器人真是系统回收的，那芬芬的前主人应该蛮有童心的。以后你就叫芬芬负责前厅，以后叫宁宁负责后厨。收到。灶台、锅碗瓢盆、自动切菜机、消毒柜、前厅桌椅、垃圾桶、餐巾纸魂、洗碗机。差不多了，洗个手，开始做菜。入鸡出鲜，筒子骨出醇厚，火腿提咸香。大火烧开，然后转小火，至少要熬2个小时。这是过桥米线的生荤。素菜也备齐了，再熬2丢骨高汤。牛腩浇头用高压锅先压着吧。酸辣粉的猪肉臊子做好，短时间没有需要操作的了。宁宁，你在这里看着，我去农场看看。把物品对币箱里收到的直盒兽盒全部兑换了吧？直盒币13万多，兽盒币22万多，买点啥呢？凑个整，2000快递了。OK， 时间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。芬芬，过来录一下教程。来了来了。先下生肉片，放进汤里搅2下，变色了就熟了。制作过程录下来了，已全部记录。你呢？使用教程录下来了吗？纷纷都已经录下来了。再把其他的都一下做了吧。酸辣粉完成，牛肉米粉完成，牛肉芹菜炒米粉完成。我怎么觉得这4碗粉我都能吃完呢？不行了，撑得动不了了。今天不出去打野了，终极传送门明天就开了，消消食就回去睡觉吧。好像很久没有这么悠闲的散步了，今晚就多走一会儿吧。艾德加上校，文尼上尉，觉醒事宜准备完毕，请确保身上无尖锐物品。2位将跟随本批次其他官方军人一同觉醒，请在1个小时内将烤土豆食用完毕。希望这批觉醒者里能有先知。跟普通烤土豆没什么区别吗？
干什么？你们都没事做吗？跑来探监啊！不行，高估我自己了。1个小时内吃完5个烤土豆还是有难度的。我就说艾德加长官也得被撑到吧。别瞎说。不会吃不完吧？上校，请注意，进食时间还有15分钟。时间到，请各位服下左手箱子内的晶体。杀蛇帮的异能者们都经历过这些吗？那时候可没有100%觉醒的底气啊！这就是异能。上校，怎么样？觉醒了什么异能？是先知吗？那是什么？无序，能力发动范围内产生无差别的异能错位、异能混乱和异能扭曲。听起来很强，但执行官大人，执行官大人，有先知觉醒了！谁？在哪儿？拐角第一剑，温妮上尉。这是我刚才大概拟定一套贡献点制度的雏形。框架已经很全面了，更多细则等纳尔森觉醒完，我们再讨论。长官，纳尔森少校觉醒完成了。这么快？什么能力？孕育。孕育是在能力作用下产出新生命，且我能感觉到这个能力可以作用的范围应该被限制在人的饭口内。铁黑麦西蒙德少校发回的消息，林老板在铁黑麦上看到的灰色名字、物品对比箱的判定、黑田规则和迷失者异变表现的相似之处，一切线索都在指向同一个方向。铁黑麦和孕育之间一定有联系，试试不就知道了。铁黑麦可能是人变异人污染人，对吧？我跟铁黑麦打了这么多年交道，说句冒犯的话，在座各位应该都没有我应对铁黑麦的经验足吧？猜来猜去，不如直接干。餐厅传送门明天要开了，咱抓紧时间让我孕育铁黑麦吧，看能孕育出来个什么东西。不会有多大的危险的。我见过那么多批铁黑麦在地里种植成熟收割，需要孕育的应该是收割后的铁黑麦根部。很有道理。那个埃德上校是不是也这么说过来着？好，不过必要的措施得做。乔维斯少校安排现场，莫里少尉安排人员，我带人去取已经封存的铁黑麦根部。明白。明白。执行官大人，开始吧。没有浮尸感，但是我能感觉到它进来了，在我身体里，正在和我融合。这简直就像是有什么东西寄食在了纳尔森总长的身体里。这孕育的过程就像是把孕育者的整个身体都作为孵化生命的巢穴。心率在加快，血压在降低，是否在正常范围内？报告长官，目前总长的各项指标在正常范围内。继续观察。报告，总长心率明显加快，每分钟升高60次，血压也在过时升高。两种物体明显不同，它们核心的成分相同，但纳尔森长官孕育出来的这个物体，至少有3/4发生了变化。不用，你换一个比对物，用铁黑麦种子。是，长官。不是因为身体上的问题，是我自己觉得恶心。我能感觉到，它似乎和我有了连结。什么样的连结？就好像我感觉它能在某种环境中继续生长，生长过程中还会继续从我身上获取一些东西，像是和母土连结的种子。两者成分有80%以上相似，但不同的东西很复杂，我暂时无法分辨是什么。有点像是多种异能互相作用的结果。能辨别出来具体是什么异能吗？似乎有伪装、固化、净附，可能还有我不知道的异能，但种子中的能量太杂乱，融合程度也高，暂时没法清晰辨认出来。看来3大城回收铁黑埋根部，经过某些处理手段和孕育能力者的重新再育，可以重新变成种子，发放给编程。固化
可以避免在运输和种植过程中意外激活。伪装会让所有看到它的人得到心理暗示，这就是某种作物的种子。净化则是避免淬气的侵蚀。林老板说，铁黑麦上的名字都是西西弗斯，种种线索归拢，大树就是西西弗斯。铁黑莓大片异化枯萎，如果这跟预化能力者是否死亡迷失有关的话，岂不是代表三大城内部郁郁迷失者很多？林老板说，三大城的污染浓度超出了人类防线外部，会不会有关联？还有江明总长说的，三大城的异化意识很有一部分往返于特亚斯州州和七翁城之间。如果这团黑色物体真的是西西弗斯少将的一部分，那他在这整个链条里扮演的是什么角色？这个答案可能要去特亚斯魔州才能找到。还是正常的植物好看。彩彩，把早饭送上来。总感觉忘了点啥，想起来饿了，忘了腌浇头，新添个腌制间吧。只放一边不对称，看着别扭，右边先空着去吧。行了，福福，来学新菜了。老板，今天先做3样：梅干菜、酸菜、浇头泡菜。雪里红放蒸晒机里晒到粘尾，进陶缸，撒盐，压重时，密封。3天后取出来，重复蒸晒3次。后面几次你按这个步骤来。大白菜用切菜机切好，蒸晒机晒软，沸水烫10几秒，捞出，码进陶缸，倒凉盐水，没过白菜，压重时，保持在20度以下，低温慢发酵。最后是揪头。福福，下午2点浇拔脱水完了，洗干净放进陶缸。调味分为2种，酸甜版和酸甜辣版。记得把浇头分2缸，分别倒调料密封。没想到还挺快，再弄个黄瓜酱菜吧。酱油、白糖、蒜片煮沸做酱汁。下午2点黄瓜杀好水，洗干净，倒酱汁密封就行了。齐活儿。今天人这么少啊？这是真的竹子，不是变异的那种。这东西叫什么来着？灾变以后就没见过了。从来到这个世界开始，人们对植物的反应只有一种，握紧武器。没有人会停在植物面前，但此刻，那些客人为这里的景观驻足，像灾变前的人站在花园里一样。或许餐厅周边的景观该再丰富点儿，客人看着舒服，我看着也舒服。这是家的味道。母亲，父亲，我好想你们啊！我记得出的一个任务在边境哨所旁，有一片幽光草，那时候我还挺怕黑的，晚上幽光草亮起来就还好。我以为您打娘胎里就会招猫逗狗，天不怕地不怕，到处闯祸。偏见是一座大山，你从未真正了解过我的内心，倾听过我的痛苦，你对我误解太多了。伊夫格上校，艾德加上校昨晚没睡，过来前睡了2个小时。教程有新情况，文迪觉醒了先知。先知看到了什么？觉醒初期能力不够，看的方向还是中华餐厅。子城这边也有新情况，纳尔森少校觉醒了孕育。铁黑麦根部在纳尔森体内转化为种子型的，孕育者和铁黑麦之间似乎有某种连结，每一株铁黑麦都在抽孕育者的能量和生命力，所以边城种下的每一株铁黑麦都在折磨三大城里的孕育者。我们已经把孕育出的东西种进土里试过了，纳尔森总长出现了类似的疼痛感、无力感。铁黑麦是天然的监控，紫神关停黑田和假死计划时间点吻合，所以三大城以为子城破了，甚至没派人核查。各位长官，教城现在也有先知了。给他喂上来，我们也有三大城的监控了。温妮刚觉醒，你就算天打也没那么快。长官，纯靠自己升级别的时代已经过去了。子城做过实验，异能者一天能吸收的异能值超不过5000，文妮上尉要升到 S 级还需要时间。以现在的情况，可以给先知留几天成长时间。教城准备什么时候让民众撤到子城？我也正想跟你说，我准备3天后让民众转移。